2年前的2月6号，台南围观大楼倒塌，死伤惨重。这次花莲也有不少建物坍塌，土木技师分析，建物老旧加上以往受损裂缝没有确实补强是关键。它应该可以承受到450个 gear 以上，这一次这个南北向的这个震度420几个 gear 哈，理论上应该是不至于啊哈，不至于损害这么严重，甚至倒塌。在比较围观大楼与统帅饭店情形竟高度相似，挑高大厅偏少梁柱，加上 U 型或立面不对称的结构，让整栋建筑头重脚轻，地震一来通通往正面倾斜，被称为软脚虾。地震来的时候，它的剪力啊，一楼承重最大嘛，七楼没有柱子，然后就有悬背出去了，这个都属于软弱层。那没有梁的时候，它原则上的高度就是它这个所谓的细长比，这个地方就会比较 weak。结构行为就比较不均匀，或是不对称。那当然地震的时候是一定会造成构造上的撕裂。即使统帅饭店曾经在其楼做了补强措施，看在专家眼里还是如同老人拿拐杖，不堪一击。立面造型跟系统已经先天不足了，所以你真的是很难归咎说是耐震补强不好。专家认为，老旧建筑钢筋结构断点多，一摇晃就容易脱落，应该采取柱中柱的方式加强耐震系数。大爱新闻周成吴伯勋台北报道。